嘿，大家好，我是 Kelly， 我是美国佛罗里达州的房地产经纪，在这里和大家共同分享房地产买卖、房地产管理等一些基本知识，希望大家有问题在这里提出来，我和大家共同解答分享。嘿，大家好，今天是6月8号，2022年星期三。今天的市场，这是24小时的数据。New listing 1113，涨价的114，降价的584。Back on market 298，这个数据小啊。Back on the market sold 746， pending 的961。那这数据还是算多的，还是不错的。OK， 我们再来看一下新的房源信息。我们没有什么，不太多，房源少，确实是房源少。这种说你 inventory 少，真的是比较少。这是出租房的2个卧室2个卫生间，2900块钱，这房租够贵的啊，7000，这7000块钱4个bedroom 3 bath， 这是什么情况？这么贵呢？看啥房子这么贵？7000块钱 ，furnished monthly short term lease， 原来是这个 short term lease 总是很贵的。它是什么房啊？这家7500块钱1个月。看一下后信，房子倒是立立正正，房子地砖锃亮。哎呦天，它这个对它这个出租房 furnished， 因为就是提供短期厨房，哎，这大吸油烟机是从这个棚顶上去的，做了很多的工作啊。它这个炒菜干嘛就直接开，看着客厅里面向客厅，洗衣机、烘干机，游泳池，而且室外的空间特别大，看见了吗？贵就贵在这儿，室外的空间大，游泳池，好像有个 kitchen 还是 bar， 然后 French door 3个门4个门5个门，去到游泳池，就是这样一个房，它就这么贵。但是它这个大 0.67 acre。 好，再看下一个，这个是在 South Sarasota Golf Gate 的南边，几乎对，这都是好位置。看一下这个125万的房，海上的，在边儿，在海岛上的 CSK 上，125万的房什么样？上台阶的啊，楼下是车库。哦，举顶很高，这属于欧式的，这个柜子什么的离开地面，就是说地上打扫卫生非常干净。我发现在欧洲的时候，去东欧、西欧都是这种情形，街道上的垃圾桶都是吊起来的，所以下面没有脏东西，都是可以这个台下盆一个大的 sink， 这都是流行。这房真的很好，这个房都是重新装修了。
有个 loft 可以往下看，房子就说 efficient area 就是空间很大，举顶高 beach 好像是 condo， 看一下，可是 condo， 面积1760 square feet， 这个不错啊，这在海上，这个物业费多少钱？一年是9000块钱，一个月750。他这房在这儿，然后这个沙滩就在这儿，所以这就在岛上的房子比较贵，但是这个确实是不错，125万这不，这是马路就在这，出门就沙滩，看一下135万的，135万有这个海景的，有海景，这个有海景啊，家家户户有海景。这个房子挺独特的，看见了吗？电梯都有海景。这层楼是比较高层，这是高层的，每个房间都能看到大海。这个不是，这能看到房子。Furnished， 橱柜好像是老式的。这个stove也是炉灶，排油烟机都是老式的，它还这么贵。这是镜子，显得屋里大一点。所以它这厨房哈，可以更新一下。因为这不是大理石台面，主卧室、阳台，它这个进行更新了。这卫生间它进行了更新，是台下盆、大理石台面。这个的 sink 也是台下盆。这个是衣柜，能看见海。它这是最高层，看到吗 ？Penthouse， 最高层在英语当中，在这个 condo 叫做 penthouse， 这个东西比较古老了啊，这个，但是它这不是滚筒的，是那种涡轮式的。OK， 这种健身房，出门就是沙滩。好的，先看下一个，这个房48万。这离海边也近，这个房也挺便宜，4个卧室2个卫生间，1662 square feet， 这房便宜呀，看一下，一个车库，照片照的非常漂亮，干干净净 ，furnished。这是大理石台面，这可以啊，都新式的橱柜，就是颜色的话是棕色的，都进行了装修，干干净净。这房也行，这个挺好，这个便宜，这个便宜。后院搞得干干净净，这种 paver 比较好，它不容易有那种这个 concrete， 容易有裂缝。院子比较大，这挺划算。就说你有，比如说你想做游泳池，在后院都有位置。Absolutely stunning 4-bedroom ranch home, centrally located in the heart of Sarasota。这挺便宜的，48.5万才。这地块也挺大，0.22亩，0.22亩，可以，这大家可以那考虑一下，但是是一个 car garage， 4500在岛子上的房在出租，4500块钱哦，有个 carport， 兰奈哦，这挺好，4500在岛子上的
大理石台面进行装修了。好，我们快快的浏览其他的信息。这个是86万，这个好哎，高层无敌海景，看一眼，无敌海景不用说了，四面八方都是海景。只要在的哪个层都有海景可看，因为这是 CS 的 key。再往那边看也有岸 bay 叫海湾，看一下它这是无敌海景吗 ？Carport 电梯，这是电梯啊，这是电梯上楼。然后这有这个等候电梯的时候可以坐一下镜子，这物业搞得挺好。这是他家门牌号2D， 它是2楼啊，看一下他家有海景吗？在这个有一点点看不到什么，2楼比较矮。大理石台面、台下盆、排油烟机都很高档，进行了装修。然后是地砖，底下铺的地毯就这样搞一下就香。如果愿意要地毯的话，就是从床上下来的话呢，不是踩在冰凉的瓷砖上，而是踩在地毯上。稍微有一点，但是在海上，所以这个价钱还算是可以。就是说，他这个物业出门就去海可以钓鱼。这是他的 dock， 有 library gym， 还有这个屋里的格局是这样子 3D 的。OK， 这是 2 bedrooms， 这个叫做 split plan， 这个好，这个图可以和大家讲一下。大家不知道什么叫 split， 你也可以理解一下 split plan 就是分开的意思。 split open 呢，就是说厨房和客厅都是 open 的，在一个，就是说做饭呢能看到电视，能看到客人，这个叫 open floor plan。一说 split 呢，有的时候呢，大家有一些不是特别的理解，就是说主卧房和客房是分开的，主卧房主人在这里，或者是自己家的孩子在这边，所以有噪音呢，干嘛？但都在一层楼，不会说房间格子这个，如果主卧室和这个客房在这儿，那就不叫 split plan。这回大家能听明白吧？然后这是 entry， 这儿呢，饭厅、客厅、厨房，这个是什么？这个地儿可能衣帽间，然后这个是衣帽间 closet、shower， 这边呢衣帽间、shower、toilet， 所以这个房间是这样子搞的。他家的家具的话，他也搞成这样子了。所以说 ，OK， 看下一个，19.5万，2个bedroom，2个 bath condo，OK，这个算便宜了。前阶段一直是20多万，这个地点也算可以。蓝带游泳池、地砖都进行了装修，比较老式的橱柜，这个都是更新了，这个都是不是大理石台面，所以这么便宜，因为有东西要更新。这个挺好的，厨房在这儿，然后个饭厅可以在这儿，进行了装修。这地板还是地砖看不出来，干干净净，这个挺好，这个估计的会被抢。看一下多大面积，977 square feet， 估计这个会被抢。19.5万，很便宜，在北泥瓦上，北泥瓦
See, located two bedroom, conveniently located， 估计这个会被抢走。价钱适中，前阶段一直是20多万的，这个正好50万，50年的房，3卧室2个卫生间，1898 square feet。Large corner lot tucked away in terrace gardens. Let's see， 它这是从空中照的一张照片，然后它这是 corner lot， 这个非常好 ，very good。然后呢，这边前面没有邻居，是这个 commercial 还是什么？它这是什么意思呢？不是在这小区，然后它这是 single family home， 然后再往那边去就是 beach， 这个地点也好，但是还是 single family home。2 car garage, right? Let's take a look。哦，空中照片特别的多。Wait a second, just 9 pictures. They didn't take anything inside. I don't understand that. But we can see from the street view what it looked like. 这是 street view. Let's take a look. Oh, I saw something. No, sorry about that. Anyway, 这个还没照片，不知为什么。Large corner lots， 大家可以注意一下，反正这个地点2306高林 Sarasota 地点，它这个地块0.22亩，挺好，50万。这看不见照片，到地图上查一下 Google 地图。如果84.9万的房什么样？哦，高层 downtown， 这 downtown Sarasota facing to the bay， 然后那边就是 Anna Maria， no， 就是 Maria Jack， 大理石台面倍儿亮，哎呀，它这橱柜怎么这样呢？欧式的，台下盆，浅灰色的墙，干干净净啊 ，ready to move in。看见海了，刚才看到一点点，再看一下，看见背了，挺好的，风景不错，高层的，对对对，在这儿。OK， 在这儿，这有窗户在这儿，看见大海了。卧室里能看见海，看见那个背呀，海湾。进行了装修，全部东西都是好的，看见了吧？这也是新的，都是进行了新的装修。这个摞起来的，就是这个，这边是 Maria Jack， 然后能看见船，风景不错。这个挺便宜的，这便宜。这边的房都100多万，它是84.9万，2个卧室2卫生间，估计这个也会被马上抢走。1705 square feet 的 2 bedroom 2 bath， 这个估计能被抢，这价钱便宜。我朋友前几年还是买的比较便宜的，还是75万呢，还看不到这么近的海景。这个估计马上会被抢走。这个，我朋友在这个 downtown， 在海的在那个那边呢，所以这个太便宜了。看一下物业费多贵，对，1042，这还算便宜。他那个一个月1200啊，物业费，这个划算，这个太划算了。condo。但他那是3个bedroom，这是2 bedroom 2 bath， 但面积差不多，他家也是那样，但是花了75万。
那是20几年，2017年啊的事儿，还是2018年，所以说这个特便宜，这个登的特便宜呀、而且这个上去就是那个呃 Sarasota Bayfront Park 写的这么多 Park Avenue 呢，这个地点非常好，肯定会被抢走，这个也许会现金抢走。这个啊，可以和大家这个推荐，强烈推荐这个便宜，特别便宜。然后再看几个中价位的，在这边看几个，没有什么房啊，48.5万，我们看了，没啥好房是吧？6、7万5吧，看一眼，看一眼6、7万5什么？他这个变房间了，然后有个游泳池，把车库变房间，这个我不太赞成。因为车库不是车库，没车库了，对吧？你有室内那么大空间干嘛？然后后院有个门，这个它都是需要，它这个就不前院不割草了，很好打理，这个非常聪明。有很多海岛上的就是 Key 上面的那些房，它都铺成这种，它不要这些草乱七八糟的，它要这种，就是免去了割草的事儿。夏天，而且那个草上，因为你有草就容易长虫什么的，所以岛子上的很多豪宅、100万豪宅都搞这些 shell，就是贝壳在前院，然后底下铺上那种可以漏水的那种有网的，但是呢不能漏沙子那种，不能长草那种布，然后上面垫上这些 shell。这样的话呢，就不能长草，又能渗水，这种35.9万，等于36万吧。上卧室这个面积比较大，condo看一下，这个房价也可以啊。它这个地砖什么意思？这撤了，没有地板，然后让你自己铺地砖在这儿，或者是铺什么地毯，乱七八糟。它这个需要修理，墙刷了 crown molding。哦，它这个灯没有，这还拉根线。这个人搬走了还是怎么回事儿？把那个灯卸掉，老式的这个冰箱啊，这橱柜可以 OK，这个台面，这厨房需要整理一下。这个都啊，为了刷油，把那些拿下去了，把这个 plate 拿下去了，这个电源，这地点还行，屋里没有地毯，地毯撤了，看见吗？他刷油了，所以把这些东西都撤了。这个不是大理石台面，对，这个地毯撤去了，做这种呢。就是一看就是粘的地毯，这些油都要去掉。如果你做石灰，如果你要是做这个地砖的话，这些轱辘你都应该给它起掉，然后再铺地砖。这个铺地砖的人会懂这些事儿。如果你要再铺地毯的话，这些也要起掉，再重新刷一下，再重新浇上那些胶，然后 pad。然后 carpet， 这个他就说 everything ready for you to move and see， 这个也没B 这个 shower 的这个瓷砖，他也都新搞了，但是他给你自己选瓷砖的一个选择。他这个健身房需要装修啊，这可以看一下他这小区离的这地点比较好，但是他这个99年的还算挺新的，
面积也够大，3个卧室，2个卫生间 ，readily available， 就看这个词儿，你知道吗 ？readily 或者 3 bedroom 2 bath investment opportunity， 对，就是因为地砖啊、地毯啊，还有这个卫生间啊、厨房啊，需要你进行重新装修，这些都是 sweat equity Palmer Ranch。物业费是1个月475，你不用割草了，这个因为是 condo。这个是个机会，35.9万。做这个厕所的话没有多少钱，但如果你雇人的话，贴瓷砖的话都可以和网上 YouTube 上学学贴瓷砖、弄地毯或者铺地砖。如果你要专门请人搞，几万块钱下来。厕所的话，你就付材料呗，买那些 material， 然后你就雇人，就给他工钱呗，1个 square feet 装地板。我上一次给朋友找过2.5块的，朋友也有2.5块，到现在那是几年前的事儿。工钱是否涨价？就是铺地砖的话，工钱你就买 material， 你选你自己的地砖，或者是这壁砖啊、墙砖，做这个 shower， 这个特别好做，说实在的，买那个 tile leveling system。如果会做这个厕所，这个好做，为什么呢？它方方正正的，这地面的话它难一些，因为它有 cut corner 啊、cut tile 这些活儿，你不好弄的话呢，你就觉得有点挺难了，实际不难，就画制图什么的，你就弄好了，给它切下去那个砖不就完了吗？所以这活会干的话就会便宜一些，你要花钱的地儿就是一些地砖的价钱。别的比较小来小去的，也不过1万块钱，多说2万块钱。面积在那1400 square feet 的这种情况啊。我们再看一些其他的数据，赶紧看一些瘦的。今天就是，哎呀，今天特别累，刚才睡了一会儿觉，还得要挣扎起来，我都要困了，都12点了。我一看不行，赶紧看一下这个49万的房卖掉的现金还是什么，49.9万，所以他给他减了，减去9000，一天就卖了，估计是现金。看一下啊，好像是现金被抢走了，这不是高价抢走的，他给他降了9000块钱。他的房，对，我们看到了这房前几天，这上市1天吗？上市1天卖了。这个洗衣机、烘干机比较老式的，748 square feet， 看见了吗？1个卧室1个卫生间，49.9万。这在岛子上啊，这在岛子上就在这儿呢。写着可以过了马路就是一个卧室1个卫生间。那这个62万呢？看一眼这个房，我说好，因为它这个是 paver， 0天上，然后就被抢，这被抢了啊！现金吗？现金吗？是不是现金？可不吗？是现金。现金0天就被抢了啊！因为地点好，登上去63.5万，他卖了62万，人家现金呢抢走了。然后卖方一看，给我现金，差1.5万，差1.5万吧，我就要这现金。或许这个人在市场上登的价比较高。游泳池干干净净啊，是不是干干净净？就是游泳池
有纱窗，人家还弄个shade，弄个这个遮阳的棚，在这里可以泡，泡游泳。大理石台面不多说，好来，那个是也是现金买走的房，但是降了15000。这个呢，80万的降没降？这好像是 builder，no， 1979年的房，但是像模像样啊。哦，这个是新做的，而且这个是 open floor plan， 这种大理石搞得漂亮，比较流行这种啊。游泳池80万啊，灯的80万，灯的69.9万， 80万卖的，0天，看见了吗？抢成什么样？这个整个给加了10万，这不是等于70万吗？整个加了10.1万块钱。天，它好在什么地方？看一眼它的地点，它的地点啊，它地点在哪里？它地点在这儿，在 Clark， 哦，就是离海边非常近嘛。但人是 single family home 嘛，有游泳池，然后后边没有邻居，这样的房最 desirable，very desirable。这个地块大，0.18，还不算特别大，但有游泳池啊，后院是没有邻居啊，你就是一片草地这儿。所以被抢，因为这小区家家户户漂漂亮亮，所以人家一看80万抢，80万啊，80万。然后5月13号、6月8号，少于1个月卖出去的。现金吗？现金买走的，现金买走。OK， 看下一个房，再看最后一个啊，42.7万，这怎么样？不好看这房子，看看这个房子29万，刚才看了吧？哦，这怎么这么便宜呢？29万呢？肯定当天被抢。No， 12天，29万，29万，同样的价钱买走的，肯定现金了。看一下，真的是现金。这房特便宜，OK？我说过这房特便宜。啊哈，这房特便宜。这房呢，42.7万，80万，42.7万，不看了，我们再看几个判定的吧，看几个判定的，几天判定，然后我们结束今天。好的。哦，判定的挺多的，今天判定挺多，今天是周三，看这个925万的啊，无敌海景房，10天判定。这个呢，这个几天判定？115万，几天判定？5天，4天，拆的还贴边儿啊，差不多。这个呢，19.5万，这也便宜，3天判定，55天，啥意思呢？这因为是老年人社区，这个是，而且这些北方佬都走了，是不是这个原因呢？不知道。哎，这个25万的几天判定？4天判定。这个呢，71.4万，这个2天判定，29天判定。这是好区啊，高费的嘛。它登的价有点高，71.4万，它这要60多万，肯定判定很快。26万，看没？这个26万没看，不看，不好看。55万这房吧，几天判定？5天，3天。哎，他这是 duplex 嘛？对呀、我跟大伙说这个绝对便宜了，这 duplex 真的很快就判定，看见了吗？因为是投资房这个。
duplex。今天就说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希望点赞、订阅、转发、评论，下次再见。